挑战，我们要迎接这个挑战的是要使用是音效。什么是音效呢？就是等一下呢，我们会邀请现场的2位观众朋友来跟我们合作演绎这个节目。那2位观众呢，就要变成我们的即兴音效大师。即兴音效大师要做什么呢？就是待会呢，我们在演出的过程当中，即兴音效大师呢会帮我们跟我们一起合作完成这个演出。他怎么合作呢？他会及时的发出一些环境里面会有的声音，比如说，或者是的，或者呢，在这个故事的情境当中呢，他会参与了这个配乐心境上面的配乐，比如说 Only You， 或者是当当当当当当，是就像这个样子。好，那由我先来邀请这个前区，也就是阶梯区以前的观众，我数到3，请举手，1、2、3。刚刚我看到是这位比较快。好，那来邀请一位这个阶梯区的观众朋友，有任何观众朋友想 ？OK， 好，我看到了。好，你来跟我们合作，我们要一个建议。好，请给我一种你觉得他的这个工作过程中非常危险的一个职业。行进。消防员，行警，消防员，我听到消防员，谢谢，举手，谢谢，我接受消防员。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以消防员为灵感，开始这个音效。几点了3点15分了。哎，钟怎么停了？哦，哎，又走下，换电池。换电池。我们开始走下去了。他就会工作了。有状况。有这么赶快接电话，学长。喂。喂。有声音吗？恶作剧电话。出发！穿装备。披上防火夹克，戴上防火钢盔。最新的装备穿上去都不会有声。把拉链拉起来。哇，我拉链好顺哦。轻轻碰一下就行了。他现在在充气。我再试一次看看。哎呦，真的蓬起来了，蓬起来了。搭上救火车。我们要先从杆子滑下去啊。好，对。选择楼下。攀上这个防火这个杆子啊。往下溜。嘣。怎么你到了我还没到啊？哎，学长啊，对不起，我滑到地下室了。不用跑那么快，慢慢走。也不用那么慢，正常的跑。到了到，我穿着这身装备，爬楼梯还真累。车门就在前面了。好，我来开。你来开。他怎么咳了一下？加油，你可以的，宝贝，你可以的。我们要去通化街，很近的。不要为我们冲锋，记得吗？好，还可以。就是。这个。我们现在把镜头偏一下，不然拿上去。好，我们就。好。好。副驾驶坐我们肩上。那我过去上，我来开车门。
出我的小瑞士刀，能闪电。有同时出现3个刀片，当然经验。这样学长再削我鞋底就没了。快出来！来，现在。我都按了2次。你可以发动车子。我来发。没关门。没关门。学长，谢谢啊。记得关门。这台老爷车老所以老还是会提醒我们。刚刚学长提醒我们，老爷车自己播放一下。谢谢你，冲锋号。冲锋号。那我现在再发动一次。